年底哈，十二月底的时候呢，我们曾经连续看到好几天一周刊不是这个一传媒他们的报纸呢都一直在批评，一直在批评，批评什么呢？原因就是因为一电视要深设频道这个执照，那时候一直没有拿到执照，所以呢好了，每天在批。我们先来看它整个的事件的这个时间表哈，就是在其实是早在2009年8月中八月十三号的时候呢，就跟 NCC 提出申请五张电视的执照。好了，到了12月9号，同年12月9号的时候呢，这个 NCC 呢，这个否准新闻台，然后呢，接着在2010年9月8号 ，NCC 呢否准新闻台的申请，然后呢，在2010年10月22号，这个一电视又重新跟 NCC 来送件申请一电视新闻台，到了同年的，就是再过一个月，11月26号的时候呢，针对 NCC 否准新闻台申请，向行政院提出诉愿。到了去年2011年中啊，7月20号的时候 ，NCC 通过一电视新闻台申请执照案。不过在这个中间呢，2010年的这个看到了这个2010年11月26号，在这个之后。到年底的时候呢，他们呢在两度哦，一度是这个李老板他自己呢，这个向亚洲的《华尔街日报》来投书，接着又在他们自己的报纸上面呢写了一篇评论，内容是什么？我们先请这个静平来告诉我们。其实一传媒的老板黎智英，他之前在因为那个一电视他的那个几个频道要申请 NCC 通过的时候，就是因为卡在那个一传媒过去在动新闻还有苹果日报的这些争议上，那 NCC 一直不肯让他们过关，所以尤其是一电视的新闻台这个执照的核准一直没有下来，所以让这个一传媒的老板黎智英很感慨，因为他曾经在香港那时候在办苹果日报的时候，就曾经投书批评过这个中国的领导人，所以当时中国大陆的领导人这个高层当然也是很不高兴，所以也就导致说苹果日报还有一传媒的员工，尤其在台湾这边的，你几乎到中国大陆去采访，没有办法申请到那个核准入境的一个证件。所以后来那个黎智英他就在那个《华尔街日报》，他就在2年前，2010年12月28号的时候投书投了一篇那个文章，他就在讲说台湾是不是媒体自由在开倒车？当时他是这样讲，当时他是说中国大陆的政府啊，对言论自由的钳制常常会引起全球的注意，然后遗憾的是，相同的事情在发生在亚洲其他的地方，然后引起的关注就没有这个这么强烈。但是呢，因为台湾就是说他的通讯传播当局，他这样讲的就是其实就是国家通讯传播委员会 NCC 啊，他说在过去一年当中，速度拒绝发给一电视的相关的有线电视执照，然后呢，台湾以外的地方几乎也没有注意到这个新闻，因为过去很多报纸都会在那个媒体的那个报道上面建筑报章说，哎，台湾的媒体新闻自由是如何如何，第几名第几名，其实全球都会有这样的一个普遍性的一个调查。所以后来黎智英他就在那个投诉上讲说，我们不是唯一受到影响的媒体，马英九总统的政府已经持续采取其他的措施，限制原本生气蓬勃的台湾媒体。然后呢，他就讲说，台湾领导人无法总是公平看待、批判独立的新闻报道，这并不让人惊讶，但是一个政府对待媒体批评的方式却是他是否确实支持新闻自由的一个真实的测试，他认为是一个 test。 然后依照这个标准，他认为说台湾正在退步当中。那过去我们可以看到说，黎智英他其实那时候很痛心在这个 NCC 的核发执照上是不是带有有色的眼镜，所以当 NCC 后来执照核准下来的时候，他也感慨了，因为当他去报那个去报亲自去做报告的时候，但是在那个过程当中，苹果日报跟一传媒的文化经过这样的一个台湾媒体文化还有那个核发这个执照的主管机关的一个剧烈的冲击震荡的时候，也在过程的新闻报道当中，就是也引发了很多争议。好比说，过去我们知道一周刊其实他曾经在那个过去遭到台北市政府因为他的图文内容的报道，就是认为好像过于三星还是怎么样，然后就是被台北市政府下令查禁，闹过一阵子的新闻风波，所以当时台北市政府还下令就是一周刊必须下架，所以当时一周刊几乎好像变成跟那个这个台北市政府杠上，知道？可是你再看过去之后几年，2009年、2010年，尤其是在2010年的五都选举的时候，在那个之前，台北市政府包括那个郝龙斌那时候在争取连任的时候，他碰到一些花博事件的风暴，还有新生高架桥的弊案，都是从一周刊先报道起来的。的确，在一周刊的那个他的报道，还有包括苹果日报的新闻的那个在追这些新闻的时候，对于那个台北市政府的新闻，几乎都是头版头条或者一周刊当起的封面在伺候，然后也会引起其他的台湾的电视媒体和平面媒体的一些跟进报道，很多的民意代
代表或者是郝龙斌的政敌也会拿这个来作为打击郝龙斌。当时就会有人，有一些媒体，当然也有一些那个学界在质疑说，哎，这是不是涉及公器私用？人家就会在联想说，是不是哎，这个有媒体在爆尿气弯，就好像爆老鼠冤，是不是你当时这个因为被郝龙斌这样子台北市政府这样对待，然后是不是郝龙斌如果当选，对你们反而更不利？当时其实，在跑新闻过程当中，有些媒体同业，他甚至当事的在媒体的那个工作的一些员工，都有这样的一个声音，以至于后来在这个对于马英九政府，不管是2008年他们当选之后，然后2009年、2010年也是爆发一连串的新闻事件的时候，以及这一次那个那时候在争取 NCC 的执照没有下来，苹果日报有很多的篇幅也是针对那个 NCC， 也是。几乎是我觉得很直白，就直接这样杠上，也会有人质疑说，哎，你是不是 NCC 执照没有给你，然后你们就是炮火全开，所以这个在新闻局的那个眼里当中都引发了很大的争议。刚建平提到这个哈，我记得哈那时候，因为 NCC 那时候不给一传媒那个执照，一电视执照的时候，我记得王建壮那时候以前中国时报的前社长王建壮，应该是在中国时报，不晓得在中国时报还联合报，还声援李志英。说你这个 NCC 不能管制新闻自由，你不能用这个方式扣人家的执照不给人家。哎，如果是在中国时报，你看中国时报的什么样的气魄？哎，支持新闻自由，还支持你黎智英呢？一电视的执照，结果你今天发这个新闻是要 NCC 不要给中嘉执照，你凭什么不给中嘉执照？要不要给执照？他是有法律规定的，他如果没有垄断合法的话，你凭什么不发？啊，你给那中嘉拖了2年多，哎，损失的利息还有因此而增加的成本，你 NCC 要不要赔？所以我们是个依法行政的国家，同样的标准，中国时报同样的标准，你们啊，检验中国时报，检验中嘉，检验不管哪一个什么蔡明忠他们那个系统。都同样的标准，不要说对你审查你这个一电视，你一套标准修理他啊，来压迫 NCC 啊！现在你自己过来以后，现在又要修理 NCC 是吧？叫他来修理中嘉。这什么标准？什么媒体？所以庄教授刚才彦宏大哥就提到了所谓的检验，好，那这个一传媒这个媒体大家都很知道，他们很会去检验别人，你觉得他们会不会检验自己呢？我看不出来不是，我要讲很简单的，我曾经有在高雄有一次有一个报纸连续10天头版批评某一个政治人物，那后来我才知道说因为这个媒体跟这个政治人物有过节，要不然我们客观的讲，媒体是不是要报道社会的事情？那同样的是要新闻，你知道吗？这个新闻已经见了报，对不对？那连续见10天是什么意思？连续见10天就不是新闻了，这是我这个公器要拿来把这个变成怎么样？变成某种程度的植入性的行销的广告了。那这样怎么可以呢？如果经常有媒体这样做的话，那人家对他有质疑，我是觉得是正常的了。我常举一个例子，我遴选校长，这个过程有没有人反对我？有。那我当校长的时候，你可以打听一下。我用的人有很多人觉得说，你怎么会用这些人？这些人当初反对你。我说我当校长，这个位置是公器啊。我要用的就是适才适所的人，不是挺我不挺我的人，我是要搞清楚啊。同样的，媒体是社会公器啊，你这个社会公器要拿来报道应该报道的新闻，而且我觉得更应该报道社会正面的新闻，那不对的批评都 OK。但是如果你同样一件事情拿来过多次的批评，包括像台北市政府那个事件，马上让社会觉得说，哎，有人在用公器在私用，那这个变成社会一个观感，那将来是不是我有权利的话，我就可以这样弄？这个对社会的影响更大。我有权利，我就要给他用，不是别人的话，我就要给他报尿气啊，不是别人的话，这样对台湾社会好吗？所以我觉得应该台湾的社会应该起来怎么样？起来认知这个现象啊。好，曹先生，刚才我们看到说，这个一传媒，他因为申请不到一电视的执照，所以他们就是讲这个讲那个讲 NCC 怎么样？但是 NCC 有讲说，是因为你这个没有办法符合我们的核心价值，然后呢，苹果日报再发文，好像又扯到了马总统啊，这些有的没有的，你觉得这样扯算不算牵强啊？要这样扯？但基本上就是所谓的公器私用嘛。其实我们看今天的这个报纸也是一样嘛，他用这个东西就是什么，就是完全要达到他自己的这样的意图来修理人哈。你包括他里面提到说这个汪中吉等等，恐一个人喜好，恐怕的恐，你用猜测的哦，已经把中嘉集团推了，以恐怕也在决定谁上不上。
你用揣测的吗？真的整个媒体是公器哦，不是你们认为他那样子。所以这些学者专家就被苹果这样子当做一个新闻处理的扩大这么大，扩成这么大。老实说，我真的认为哦，台湾为什么不能只有一种声音？台湾本来就是要旺嘛，对不对？你说台湾不能旺，台湾就是要旺，难道你要台湾衰吗？当然是要旺嘛。所以旺旺有什么错了？好，同时呢，我们讲一传媒基本上为了要上架。多次透过自己本身的这样的媒体呢，批评政府，甚至于批评国民党的立委，在提出来对 NCC 对他网络的这样的一个管制呢，认为什么？认为他是荒谬，直接都批判这样子提出这样的一个委员提出的质疑，认为这委员荒谬，甚至于提出来台湾的媒体啊，这个什么马英九政府执政之后，整个这个媒体的倒退路等等问题等等，你利用你的媒体来作为修理，达到你个人这个所谓的上架的为目的的话，基本上那整个也是不对的。同时，重要一点，刚好老师讲到一个很重要，很多的学者专家为什么不敢去批评所谓的这个一传媒里面的这种新散射，造成整个台湾的污染，为什么没有人敢去批评？很简单，他会报复啊，吴宗宪。当年因为用这样的一个自导自演戳穿了这样的一个他们这样东西之后，吴宗宪变成什么？老是被他修理的一个目标哦，你包括其他东西，很成为他报复的对象。现在专家当然就不敢站出来了嘛。所以媒体如果有这样子的，让人家觉得心里有阴影或是有暴力的话，是不是人家就不敢得罪你？这样子有没有违背新闻专业？有没有符合新闻伦理？有没有新闻道德？我们马上回来。在这个苹果日报啊，这个我们常常看到一些，比如说我们刚刚讨论过的一些，不管图片啊，或者山色星的这些报道啊，下的标啊，那么他们以前有过一些的回应，讲说这是乐听大众啊，媒体啊，读者他们有知的权利，这样子可以无限上纲的吗？没关系啊，他只要卖得出去就可以。我跟你讲哈、哦，索马的频道也有很多人看啊，对不对？电视那个索马的什么彩虹频道啊，什么频道，那个也很多人看啊，不是吗？你今天你要办报，不是说群众想什么你通通给什么。以前为什么？我不是说商人办报不好，但是你不能太取悦一般的乐听大众，你还有一种比较高一点的高度。以前余先生办报，他认为他应该带领群众，你要给他除了消息之外，你要有一些特稿，让他觉得说，嗯，这个确实写得好，写得有道理。好了，那我是觉得现在啊，既然已经到这个地步了，反正大家要打仗嘛，那就打、啊，什么关系呢？《自由时报》打《苹果日报》打、啊《中国时报》，跟你们打、啊，通通打，让每一个老板都现行，不是很好吗？我有在通通现行嘛，你到底有没有亲中嘛？有没有卖台嘛？有没有拿中共的钱呢、啊？通通打出来，啊，你到底是不是财阀？啊你黎智英到底是什么一个货色？先打嘛，打好好打，打一个月，打得大家搞得清清楚楚，好不好？我有在教那个知的权利啊，我也在教资讯自由法，我也在教个人资料保护法，所以知的权利不是无限上纲的。个人资料保护法就是你不能够随便看我的东西啊。还有肖像权利要不要保护？对，所以知的权利是大部分是在讲说牵涉到公众利益的时候有知的权利。那个人私人的事情，个人的私人隐私，你去挖，然后做错误的报道，造成伤害，造成人家自杀，造成人家很多的名位不见的，或是整个名誉受到伤害，这是社会不应该做的，这是伤害社会的价值嘛。所以知的权利应该要维护，社会公益做，但是你在追求新闻的时候要怎么样？真正查证到事实再来公布。如果没有做到这几点的话，那就是破坏社会的整体的精神跟价值嘛，这是绝对不对的。我举一个例子，一个刘姓的主持人啊，他是每天晚上从台北车站坐捷运回到龙山寺、啊、然后他们跟他跟拍了一个礼拜了，但是其实也没怎样，他只是跟一个新进人员在座位上就这样聊聊天，同事也会这样子了，但是因为一个礼拜来没有看过任何的端倪啦、蹊跷啦，也没有任何矛盾给他拍到、啊欸、竟然把他什么，把他以前的东西把他全部爬问出来，说他以前外遇了因为这样子他、吵着要离婚了，后来是因为生病啊，妻子不离不弃啊，跟他细心的照顾，然后他才回心转意，这样子就能把这一段全部把他引出来。但是你说对刘姓主持人他的儿子女儿伤害多大，对，人家在学校校园里面头都抬不起来的。小心，我们如果讲到这个狗仔跟拍的文化哈、那你会不会担心说这个整个台湾在一种这种狗仔的威胁底下，或者是比如说像周杰伦刚刚讲说他要办什么蝙蝠侠日报，他也讲过说我要办光明日报，你会担心说因此台湾的社会比被搞得比较不光明吗？
其实像一周一传媒在香港掀起的所谓的一传媒的风暴，把所谓香港的那种乐厅文化整个破坏掉，所以你看香港都是一些八卦的一些龙虎豹之类的，都是很散射性的东西。那他把它带到电来台湾之后，老实说，我说狗仔文化就是这种偷窥的方式，或你想说去以启发出一些伪君子，基本上是可以的，说或踢爆或者是揭发一些弊端，当然是可以的。因为有些东西你看在不只是看表面，新闻的背后是可能是肮脏的，你必须把它揪出来，那是正义的哦。但是你不能去挖人隐私，然后涉及到所谓不是的不是的，然后把它灌上去。就像我们刚才讲刘姓主播主持人根本没这回事，但是因为他偷拍到这，哎，好像事成如此，就把它给印上去，好，就那这样子不对，会造成怎样？整个台湾社会的视觉的混乱，视价值的判断错误，包括我们今天这报纸也是一样，他可以把人家丑化，一个企业家丑化成这样子，那丑化情况之后，他只不过希望他自己能够上架，这就是丑化了嘛。所有不认识望董的人都认为，我去讲那谁知道这个案例好像很贪婪那样子，其实是不对的嘛。所以你要新闻是要讲事实跟真相。狗仔要的是什么？狗仔的东西去追求出事实的真相，而不是去做一种扒粪，甚至于做污蔑的方式。如果这样，就完全失去他所谓的套查真相的一个道理。如果这样子就不对了。那狗仔文化当然不可取。但是如果这个狗仔文化是他真正追求真理、揭发弊端、把一些事实真相给揪出来，那是对的，因为民众希望是这样子，才能够得到社会的正义。好，我们刚刚讲到狗仔文化，最讨厌狗仔文化的大概算周杰伦吧。他生一个艺人，他出门刚刚还有听到来宾讲，哦，要好几辆车子啊，给他做什么伪装什么那一类的。你就不要讲说如果是总统了，你就不要讲说如果是美国总统了，他出个国，他的随扈啊，维安人员要先他一步，先到现场去做维安等等，结果给他捅了一个大麻烦了，会不会影响到他的选情？而且呢，这个麻烦还不是普通的大，马上回来。